那今年的这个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来要适度超前开展基础设施的投资，是为了解决这个投资需求不足的问题吗？我认为这个两个方面，一个是要解决短期的投资需求不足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整个投资三季度已经是对经济形成负拉动了，这是我觉得是需要重点解决的问题。所以呢，超前来布置这个基础设施投资，我认为这是短期解决投资需求不足的一个重要的方面。那同时呢，这些投资呢，可能还会像一些这个，比如说，重点领域倾斜，向薄弱环节倾斜，这也有利于长期的经济增长啊。那你比如说像我们刚才讲的，像这个新基建这些领域的投资，那么它有可能会对未来的经济增长会起到重要的作用。您之前也提到过，咱们2008年的时候有那个4万亿的计划，就是在促进经济发展的同时，也带来了一定的那个不好的影响哈。那这次这个提出来超前开展这个这些基建的投资，怎么样能避免出现以前曾经有过的那些不好的影响？我觉得现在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对问题的这个把握我觉得是完全就是总结了以往的经验，也汲取了以往的政策上的教训。比如现在其实并没有说那个大水漫灌的那种刺激，它只是在一些领域。你比如说这个房地产，这个还仍然坚持房住不炒啊，它并没有说我这个放开这个房地产开发。没有，不是那种完全为了刺激经济而刺激经济，它是考虑到各方面的因素，所以我认为现在不会出现国际金融危机爆发的时候应对那些政策那种强刺激，现在没有。但是我觉得现在就是更加有针对性啊，然后我觉得它措施你看它叫时度效是吧？对，它是根据实际情况啊来把握。我觉得就是你，比如房地产，它是因城施策啊，不是一刀切。我觉得它是充分的总结了以往的经验和教训的啊。刚才咱们说到这个"时度效"这三个字，如果要做到的话，是应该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我是觉得就是你任何一个这个政策的出台，都要既要看长期目标，也要针对当下的实际情况。然后单个的目标呢，要服从于系统的目标，所以这个我觉得中央经济工作会对这方面，我觉得他把握的是非常，我觉得是非常精准的啊。他不是说为了一个单个的目标就采取的，因为从某一个角度来认为是正确的东西，正确的政策，但是合起来有可能会对经济增长会起到一种遏制的作用。啊，所以不利于稳增长，所以呢，就是每一个单个的政策目标要服从于系统目标，那么也避免呢长期的目标呢这个短期化，就是说我长期目标是肯定坚定不移的，要一定要达到那个目标，但是短期的你应该根据实际情况，比如说现在经济增长下行的压力非常大，如果你现在再把一些把长期目标向平均的分配过来，那有可能对当下的经济增长冲击就非常大。那么，如果经济发展好的时候呢，也可能我会力度大一些；经济发展不好的时候呢，我比如说我的环保政策，我可能会适度把握。我觉得避免那种把长期的目标简单的分解，然后但是这样就不利于这个在经济运行压力非常大的时候，你再有同样的力度，这有可能会对经济造成一种很大的伤害，我个人理解，应该是避免这种情况发生。